在这里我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创新声卡的安装方式。首先把你的这个机箱给打开啊，然后把你的那个卡槽找到自己这个机箱里主板上面那个卡槽。我的电脑是有4个，有的电脑是3个或者2个1个啊，只要能插进去就可以。然后把这个机箱旁边这个挡板给拆掉，现在我已经拆掉了。然后取出一块这个声卡，然后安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把这个插槽一定要清理干净，然后把声卡的另一端这一端插在这个卡槽的机箱连接主板那个缝隙里面，然后双手拿稳声卡。这样插进去之后，咱们这个声卡这个安装就完成了。然后还有一步就要把这个声卡给固定住你可以在你这个机箱上面随便找个这个螺丝，把它给固定一下。因为不固定的话，有时候咱们插耳机啊、插麦克风容易把这个声卡给插动了。